手手张开给他吃。哈哈，哎，掉哪里去了？当然不是，它在这里。来，手手张开。爸爸吃。好，爸爸吃，好的。哦，那你要吃？开启的袖子湿哒哒。要不要？萱萱要不要喂？爸爸吃的。萱萱跌倒。萱萱吃啊。萱萱有被喂。怎么样？萱萱要不要喂？爸爸喂。萱萱喂啊，你带来喂。爸爸喂呀。啊，爸爸喂啊，萱萱没有要喂。萱萱喂杨妹妹好不好？爸爸喂。哪只手喂？哪只手喂？爸爸喂杨妹妹。爸爸喂啊，那萱萱没要喂啊。萱萱喂好不好？来，手手。爸爸喂啊，好，爸爸喂。吃下去。嗯，对啊，吃下去了，有没有？爸爸吃一个。啊，萱萱有没有要喂？好。萱萱喂，手手来。手手，看手手。萱萱手手来，手手和并起来，并起来，好，好，放好。爸爸。没有拿，没有拿。来，哇！都掉地上，哎呦哎呦！哇，两只羊妹妹都来了耶！拿没关系，羊妹妹不会咬你。来，放好，拿好，拿好哦，来，爸爸。你把手放下面，这样握着。萱萱来。爸爸吃。爸爸跟你一起，爸爸跟你一起。爸爸一起吃，我们一起喂羊妹妹好不好？爸爸喂。好，爸爸喂好，爸爸喂，来，来，萱萱看，萱萱看，来放这边，好放这边，好放这边，好来，张开。哦，有没有？羊妹妹有没有在你手上吃东西？还有没有要喂羊妹妹？爸爸喂。那爸爸喂啊，那我先带她去洗手。我带她去洗手。